哥哥网聊了一个白富美，做起了入赘豪门的美梦。我好心提醒他注意杀猪盘，不要转钱过去，可因此他被对面拉黑了。老妈怪我破坏了他宝贝儿子的好姻缘，骂我是个丧门星。哥哥把我打成重残，把我扔进了猪圈，自生自灭。再睁眼，我回到了劝阻哥哥那天。这次我鼓励他，女孩子都是要哄的，这点钱算什么？以后他家产都是你的，有着玩手机的时间，不如给我讨个实在媳妇回来。妈，你懂什么？我这叫网恋，我对象是个白富美，等我做了上门女婿，给你大把的钞票都花不完。我睁开眼，发现自己重生了。王建业正在眉飞色舞的给我妈讲着新时代的网恋，炫耀他找了个多么完美的白富美女朋友。我妈的眉头一下子舒展，开动力大小的眼睛射出算计的光。还是我儿子有本事，等以后结婚了，他家的财产还不都是咱们的。他转头叫我小草，你快过来把你哥衣服洗了，别耽误你哥哄对象。我默不作声的走过去，俯身收拾王建业乱丢的衣服，眼角余光却瞥到了王建业手机屏幕上一个网名叫小甜甜的发来的消息。好哥哥，我生日要到了，给我买个香奶奶吗？见王建业迟迟没有回复，那边又紧接着发来一条，我可不是那种拜金的女人，我自己也买得起，只是我以前的追求者都送一堆奢侈品礼物给我，我也想看看哥哥爱我有多深。王建业犹豫着打开了手机钱包，看到里面的几百块钱，他抬头想叫我妈，却一眼看到了我。王小草，你卡里有没有钱？先给我转点。我看着他理所当然的样子，突然想起上辈子我好心提醒王建业小心杀猪盘，不要轻易转账。毕竟他30多岁的啃老光棍一个，怎么可能天降白富美？给他听了我的劝，王建业没有转钱过去，可他在发消息时就被小甜甜给拉黑了。在我的视角看来，小甜甜无疑是套钱的杀猪盘了。可王建业却不这么认为，他觉得自己好不容易找到个完美的媳妇，眼看着就能做豪门的上门女婿了，却因为我给毁了，我成了全家的罪人。我妈骂我是个丧门星，哥哥直接一拳打在了我的面门，我被打得倒在了地上，哥哥的拳脚不停地落在我身上，我妈却在旁边嘲讽道，活该。到最后，我连爬起来的力气都没有了，全身多处骨头断裂，几乎成了个血人。他们把我扔进了猪圈，自生自灭。临失去意识前，我看到一排光鲜亮丽的豪车停在了家门口，为首的长者拿着一个小女孩的照片，问老妈见没见过。老妈和哥哥脸色巨变，因为那照片是我小时候的样子，我才知道原来我根本就是老妈捡来的。这群人面兽心的星号，根本从未想过把我当家人看待，也从未想过把真正的身世告诉我。在他们眼里，我不过就是个伺候这一大家子的免费保姆，以后可以卖出去换一笔彩礼钱罢了。发什么愣？你在学校不是有奖学金吗？钱呢？快给我！我回过神来，对上王建业不耐烦的眼神，两手一摊，哥，我奖学金全交助学贷款了，现在还欠一大笔，哪有钱给你呀？我小心翼翼的凑过去，低声道，哥，既然嫂子是个白富美，肯定不能买便宜的，要买就买贵的。微微一愣，随即眼里露出一抹兴味，倒是个好主意。他低头在手机上敲了一行字，我的女人要用就用最好的小甜甜，你放心，明天好，哥哥就把钱给你打过去。我嘴角忍不住勾起兜里没几个字，还装霸道总裁，真是猪鼻子插大葱装蒜。我以为王建业会去偷王婆子的镯子，没想到他直接用抢的建国你给妈放下，那可是妈的嫁妆，妈都舍不得带王婆子哭天喊地，死死拖住王建业的腿，疯了似的去夺那镯子。妈，你眼里怎么只看到这个镯子啊？要是我以后和小甜甜结婚了，给你买上千万的镯子都不在话下。两人一番争执，最终以王婆子妥协而告终。他恨恨道，这败家媳妇，等你把她娶回来，必须让她给我老婆子买大别墅。没想到那镯子还真卖上5万块钱，怪不得王婆子那么宝贵。我看着王建业把5万块一分不差的给小甜甜转过去，嘴角露出讥讽的笑容。小甜甜显然很高兴，好哥哥的叫个不停，还给王建业发来了黑丝照。王建业口水都要流下来了。照片里小甜甜的背后摆设都无比华贵。王建业忍不住问道，这是你家吗？小甜甜开心的回复道，是奈哥哥，以后请你来家里玩。王建业欣喜若狂，王婆子悬着的心才稍稍放下，咬牙切齿道，还没结婚就要了，我这么一大笔钱，以后可得加倍给我还回来。我站在他们身后，用手机识图扫了一下那张黑丝照，一下子识别出来是某网红的照片，是那网红第一次去5星级酒店发的，点赞量破万。王建业的5万块钱最后只换回来这么张网图。有了上次的买包风波，小甜甜开始逐渐试探王建业的底线，3天527天1314，王婆子兜里的钱被掏了个干净。直到最近，王建业买了一个苹果电脑，说小甜甜要带他入伙搞投资挣钱，可家里的钱已经被掏空了，小猪仔都卖了，换钱实在是掏不出来了。王建业给我端了一盘水果，小草啊，妈，为了你嫂子的事尽心尽力，你是不是也得表示表示？我耸肩，哥，你知道的，我没钱。王建业嘿嘿一笑，是你没钱，但你不是还有个人吗？我立刻警觉起来。
王建业继续说道，听说现在网上有种大学生裸贷，你是咱们村里唯一的大学生，反正你都有助学贷款了，等哥娶了你嫂子以后，让你住大房子，穿金戴银。王建业在那头画着大饼，而我心里咯噔一跳，他这是看王婆子那里榨不出钱了，就开始打我的主意了，亲妈都往死里坑，更何况是我这么个半路捡来的妹妹。冷气从脚底窜上额心，我脸色发白。王建业还在理直气壮道，除了裸贷，还有捐卵。再不济找个老头给人生孩子，你总是有办法能帮上哥的。王婆子听了赶紧附和，对呀，小草，你吃了家里20年的饭，现在是时候回报咱家了，等你哥把嫂子家的钱都搞到手，妈也能享享福，也算你尽孝心了。我心底冷笑笑，他怎么好意思说的，自从把我捡回来之后，用剩菜剩饭把我当垃圾桶一样养大，稍微长到4、5岁就开始让我做家务，上辈子要不是临死看到那一幕，我都不知道自己真正的身世。我挤出一抹笑容，哥，不是我不帮，而是你这些法子都行不通，小甜甜只给你3天时间，捐卵什么的都来不及，咱也没有门路，反正他们俩都不太懂助学贷款的事，我便赌上一把，开始胡诌。至于你说的裸贷，我之前因为助学贷款没有按时还上，导致我现在信用分很低，无法申请其他贷款。但是哥呀，我倒是有个法子，能解你的燃眉之急。王建业眼前一亮，示意我快说，我看到王婆子去喝水的身影，压低了声音，妈，这套房子倒是还值个不少钱，话没说，全剩下的由着王建业自己发挥，可要是卖了，我住哪呀？王建业脸上露出犹豫的神色，小甜甜又及时的发来了消息，好哥哥，投资的事情你考虑的怎么样啊？我之前那些一起做的朋友已经赚翻了，在市区都买大房子了，等投资后一起赚到了钱，咱们俩的婚事也差不多可以定了。王建业咬着牙，仿佛下定了某种决心。我大口吃着水果，心里无比快意，砸吧，倾家荡产的砸钱吧，砸到最后看看得到的是个美娇娘还是铁手镯。王建业依旧是老一套，根本不想用脑子，直接冲进王婆子的屋子，就开始翻箱倒柜找到了。他盯着手里鲜红的本本，眼睛兴奋的发红。建国，你在干什么？王婆子快步走进来，一把去夺王建业手里的房产证，这是咱家最后一点家底了，你卖了妈住哪呀？妈，现在委屈点没什么。王建业疯狂地笑了起来，等我以后跟小甜甜投资赚了大钱，让你住大别墅去。两人撕扯起来，王建业想当豪门赘婿，已经想得要丧失理智，激动之下竟然推了王婆子一把。王婆子那副老身子骨根本禁不住磕碰，重重撞到了柜子，上头上晕，染开了大片的血。他哆哆嗦嗦的抬起手，难以置信的指着王建业，最后垂落下来，晕死过去。王建业傻愣在了原地。而我飞快跑出去，请村里的老大夫又是扎针，又是掐人中喂药，最后长长叹了口气，这王婆昨天还好好的，怎么一下子就脑瘫了？王建业惊讶道，我妈就不小心撞一下就脑瘫了。老大夫白了王建业和我一眼，你妈都这么大岁数了，稍微不小心就是大病，你们这子女是怎么当的？我点头哈腰的把老大夫送走，去药店买了一堆药。等回来的时候，王建业已经不见了踪影。和他一起消失的是桌子上那张鲜红的房本，他妈被他弄成这样，他转头就跑出去卖房子去了。王建业拿着钱立刻给小甜甜打过去，一大笔小甜甜在那头亲哥哥好哥哥的娇嗔个不停，哄得王建业眉开眼笑。他准备去小甜甜说的 A 市租房，顺便找他，眼看着他要把王婆子扔给我照顾，我急忙道，哥，我到时候学校开学照顾妈也不方便啊。王建业头也不抬的数钱，那你就辍学别读了，反正迟早也得嫁人。妈把你养这么大，正是你这个女儿该孝顺她的时候，你在她身边我也放心。我嘴角抽了抽，她是怎么好意思说出这番恬不知耻的话的？村子里谁不知道王婆子从小就重男轻女，把什么好东西都捧在她宝贝儿子面前，女儿就是根可以随意使唤的小草，这一家子根本就没把我当人看。再说了，且不说母子情分，就说王建业把王婆子推成了脑瘫，他心里都没有一丝丝愧疚吗？我翻了个白眼，语气却很耐心。呵，你到了 A 市有很多用钱的地方，又要给嫂子投资项目，这些房款根本不够花的。我倒是有个生钱的法子，我拿着手机操作一阵，凑到了王建业面前。这是水滴筹，你到时候给妈照几张照片，再搞搞直播什么的，卖卖可怜，能通过这个赚不少钱呢。王建业眼睛一亮，立马抓过手机，仔细翻阅起来，看着那些我特意给他搜罗来的案例，筹款500万，翻身成富豪，一天内进账6位数。王建业嘴角都要咧到耳边了。他摸着下巴，看了眼床上的王婆子，眯眼想象未来的香车宝马，不愧是大学生，脑子就是灵行，那我带走了。看着王建业大包小裹的背影，我忍不住笑出了声。他被捧得越高，到时候就会摔得越惨。我已经迫不及待想看到这母子俩在 A 市流浪街头的样子了。没多久，朋友圈就开始发出王建业水滴筹的链接，为母之脑瘫倾家荡产，连房子都卖了。照片里王婆子的样子看上去虚弱又可怜，再加上王建业跪在地上痛哭流涕磕头的样子，
很快，网上好心人忍不住纷纷捐款，刚发出1周，捐款额就几乎达到了5万。差不多是时候了，我找了间网吧注册了个新号，举报王建业，真孝子还是造假者？我是王建业，同村人，他一直游手好闲，从没找过工作，天天在家里玩手机。他老妈的脑瘫就是他亲手推的，这事全村都知道。听说当天他就把房子给卖了，要跑路，后来不知道怎么了，又挂了水滴筹，还附了大量照片，有图有真相。一夜之间，韦孝子遭到全网怒骂，退钱消费老子的同情心，别让老子知道你地址怎么会有这种星号不如的东西呀！希望你老了，你孩子也把你推成脑瘫。不对，做这种丧良心的社会，断子绝孙的平台，查证后把捐款全部追逃，并退给了捐赠者王建业，像条落水狗一样，不仅钱没拿到，反而惹了一身骚，走到哪都能被人认出来，甚至有人拍到他偷偷想遗弃王婆子，一下子就把他围住了。事已至此，王婆子甩不掉钱也捞不着，王建业气得直发疯，他那猪脑子终于转了一回，猜到了发帖人就是我。可当他气急败坏的给我打电话的时候，已经显示是个空号，他想通过村里人找我，却发现我也早已离开，因为此时的我早已跟着来寻亲的亲生父母回到了豪门。从这一刻起，我不再是那个任人欺辱糟践的王小草，而是地产巨头田家寻回的独女甜心。虽说我在外漂泊了20年，但到底是田家的大小姐被接回家后，所有人都对我毕恭毕敬，无一敢怠慢，唯有一个例外，保姆的女儿杨田保姆打扮得十分朴素，可这杨田却出入都是大牌奢侈品，对其他佣人鼻孔朝天，仿若自己才是家中大小姐一样。看在杨妈的面子上，我尽量避免和杨田起冲突，但也难免会有些小摩擦。每次杨妈点头哈腰道歉的时候，杨田总是一副受了天大委屈的样子。妈，你这么卑微干什么？你在田家干了这么多年，也算是半个家人了。再说了，我现在手里有大单子，等我攒够钱了，咱们也买别墅，不用再看田家人的脸色。他抬着下巴，眼里尽是得意张扬。我忍不住好奇，他强调的大单子是什么，直到无意间听到他打电话，语气十分恭敬，和他平时盛气凌人的样子完全不一样。老板，我手里这只猪差不多到火候了，可以宰了。他已经把房子卖了，手里有几十万的房款，我有这个信心全捞到手。我约那个乡村小王子明天见面，我见过他照片，一个30多岁的尤尼斯，这种男人只要随便夸2句就美得找不着北了。我在墙角听得心惊肉跳，因为我清楚记得王建业的网络昵称就叫乡村小王子，几十万的房款，30多岁的尤尼斯，全都吻合。也就是说，杨田就是小甜甜，踏破铁鞋无觅处，得来全不费功夫。我整个人兴奋的血涌上头，捂住狂跳的心脏，明天这个热闹我非凑不可。第二天，等杨田哼着小曲出门的时候，我戴着口罩，也坐上了车。李叔跟上杨田，李叔是田家多年的司机，见状也没说什么，多余的话直接一脚油门就窜了出去。等杨田到了咖啡厅后，我立刻找了个隐蔽又能听清楚的位置坐了下来。很快，王建业搓着手打扮的人模狗样的出现了。他环顾一周，左右张望，寻找着他的小甜甜，看清王建业有些猥琐的长相时，杨田脸上飞快闪过一抹厌恶，但很快掩饰好站起来，甜笑着招呼他，王哥，这里。王建业上下打量了杨田一番，似乎不满意杨田的长相，但在看到他一身名牌 logo 的时候，还是挤出了一抹讨好的笑容。甜甜，我终于见到你了。他一屁股坐在杨田对面，上来就抓住杨田的手，说着油腻的情话，你气质真好，跟我梦里的样子一模一样。我这个角度刚好看到杨田的嘴角抽了抽，画面莫名有种喜感。王哥，我这不想着你马上就能赚到大钱了，咱们很快就能结婚了，就迫不及待想来见你一面。杨田强行忍着王建业的咸猪手，装作娇羞的样子，把话题往投资上引。你知道我找老公最看重什么品质吗？我知道。王建业深情款款的从怀里掏出一朵带着狐臭的玫瑰。我是个疼老婆的好男人，你放心吧，我在邻座差点呕出来，上辈子把我打成重残，这辈子把老妈推成脑瘫，他是怎么觉得自己会疼老婆的？是他的狐臭给他的自信吗？杨田努力想忽视空气中的那股狐臭味，猛灌了一大口咖啡。王哥，你说的那是普通的女人，像我家这种豪门，看重的是对方赚钱的本事。上次的那笔投资，现在有个绝佳的风口，一本万利，保准赚翻。王建业犹豫了许久，聂诺林生真的能赚翻。当然啦，哥哥杨田干脆一屁股坐到王建业身边，把胸口的雪白对着王建业，看他恍惚的样子，满意的笑了。等这笔钱赚完，你怎么说也是个身价千万的才俊了，到时候我父亲一定会同意我们的婚事。他把头靠在王建业油乎乎的肩膀上，胸口蹭着王建业的手臂。哥哥，好哥哥，你不想快点入赘我们家吗？我心里啧啧称赞，该说不说，这杨田是真敬业啊。王建业常年不爱洗澡，身上总是一股骚臭味，这他都能靠得下去。果然，在美人的温香软玉下，王建业晕晕乎乎的掏出了银行卡密码是咱们俩加好友的日子。
甜甜，谢谢哥哥等我的好消息。杨甜迫不及待地抢过银行卡，没等王建业说完，就拎包冲了出去。徒留懵逼的王建业在原地，我赶紧拉上口罩跟了上去。李叔秒懂我的眼神，一脚油门就窜了出去。杨甜没有第一时间去银行取钱，而是去了一座办公楼。巧的是，这片区域的楼盘全是田家的。李叔打了个电话，前台便把我放了上去。我坐了第2班电梯，跟上了杨甜去5楼。这里有很多工作室，我轻而易举便混迹在了人群中。只可惜杨甜进入的那个工作室很隐秘，她刚一进去便上了锁。我对着门口拍了张照，下楼报了警。我怀疑这里有诈骗团伙，不管警方是否相信，我也只能做到这种程度了。幸好警察抱着认真负责的态度，带了一队人来检查，抓了那群诈骗分子一个措手不及，连电脑里的数据都来不及销毁，尽数抓获。我从警察那里得知，每次这些诈骗分子骗到银行卡等实体卡时，为了避免留痕，并不会直接去银行取钱，而是会通过虚拟 IP 对卡里解密转移资产，全都汇集到缅北的总部去。警察到的时候，杨甜骗来的钱已经全被转移走，而王建业的房款短期内也追不回来了。我低估了王建业的星号程度，他注册新号又一次挂了水滴筹，被诈骗到倾家荡产，孤儿寡母沦落街头，没钱吃饭，求求大家救助一下吧。直播间里，王婆子躺在马路边，上身下只铺着一张破旧的垫子，而王建业也穿着破旧油腻的羽绒服，跪在地上，对着镜头举起了碗。他以为过了这么久，不会再有人认出来，他却没想到路人的一句话外音点燃了直播间。这不是之前把老妈推成脑瘫的骗子吗？这是操起老本行，又开始直播了。算了，别理他晦气。直播间里立刻飞快地刷过数条弹幕，他怎么又出来了？我上次就被骗了几百块，还好平台退回来了。要我说，老天爷都在惩罚这种丧尽天良的狗东西，被骗光钱纯属活该。铁子们动动小手举报一下，为网络环境贡献一份力量。于是王建业又被封了。看到后台跳出的消息，您的举报已成功处理。我满意的关了手机，这辈子我任由雪球越滚越大，直到最后炸开。看到这母子俩咎由自取的下场，真是大快人心。警方通知我去警局，说要再了解一下当时的情况，却没想到我这一去，正好撞上了来警局撒泼要钱的王建业。王小草，你个死丫头，家里出了这么大事，也不知道跑哪去了，看老子今天不抽死你！王建业通红的眼额上青筋暴起，上来就想像以前那样随意扇我巴掌，却没想到我眼睛都没眨一下，身后的保镖就一下子抓住了他枯瘦的手腕。我朝出来查看情况的警察挥了挥手，家务事不麻烦警察叔叔。警察点了点头回去了。王建业倒吸一口冷气，大叫道：死丫头，你出息了，竟然还找帮手了，这是你新找的男朋友？我嗤笑一声，王建业睁大你的狗眼好好看看，这是我保镖。王建业诧异的上下打量着，我终于注意到我是从法拉利上下来的，身上衣服虽然没什么 logo， 却也看上去就知道价值不菲。你傍大款了？他惊讶的叫了一声，随即眼里迸发出惊喜的光。那老头给你多少钱？快给我布，你先给我找个酒店住，请我好好吃一顿，再说给钱的事，还有妈那边就交给你了，你现在这么有钱了，肯定能照顾好他。对了，你得给我买辆车，再置办几套名牌行头，这在大城市才有面子，老子要让那群狗眼看人低的晃瞎狗眼。我不耐烦的抠了抠耳朵，然后配了王建业一脸唾沫星子，你在做什么春秋大梦呢？王建业现在落到这样的地步，纯属你咎由自取，怨不得别人，你们家当初捡我的恩情，这些年我在你家做牛做马当免费保姆已经还完了，以后你们家跟我没有半分关系。我使了个眼神，保镖心领神会，把王建业拖到了一旁的小巷子里，塞住了嘴，就是一顿狂踹。我也从后备箱拿出了高尔夫棍，朝王建业狠甩了几下，才稍稍发泄胸口的怒气。行了，我挥挥手，保镖停住了动作。他是练过的，打人的时候专挑要害，却又从外表看不出什么伤口。我最后像看垃圾一样扫了一眼地上求饶的王建业，想到上辈子那个在猪圈里艰难求生的自己王建业，如果不是法治社会，我恨不得要你的命。我低估了王建业的恶心程度，第二天我就上了热搜，一切起源于王建业发的一条视频。明明我们打完的时候，他身体看不出什么伤口，可视频里的他却鼻青脸肿的，胳膊上还缠着纱布，想必是他自己为了扮可怜弄的。我王家对王小草有在生真，可他年纪轻轻傍了大款之后，就要和王家撇清关系，弃养养母不说，还找人打我这个长兄。由于之前水滴筹的热度，王建业很快被人认了出来，视频也被顶了上去。很快有人扒出来，王建业偷拍的车牌号是地产大鳄田家的田家夫妻，不是一向恩爱吗？怎么田总还在外包养小情人？哎，富豪哪个不偷吃的，只是田总眼光也太差了。抛开王建业水滴筹的事不说，王家被养了这么多年的白眼狼被刺，网上一时间对我骂声一片。我和王小草是同一所大学的，之前他还拒绝了我舍友的表白，没想到背地里这么浪荡，星号跑去舔有钱老头。
照片看着就一副狐媚样，这种想攀龙附凤的穷丫头我见多了，估计田总也就是玩玩恶人，自有恶人磨呀。这王家出来的果然都没一个好东西，王建业也算是遭老罪喽。大妈看到这些评论气炸了，第一时间在各自社交账号上发布声明，甜心，也就是大家口中的王小草，是我们近日寻回的亲生女儿。她在外流落多年，吃了不少苦，绝不是王建业视频中说的那个样子，请大家不要听信一面之词是事情。继续发酵，几个大 V 去私下造访了王家村，对村民现场直播。我们当然认识小草啊，这孩子从小就听话懂事，在王家受了不少搓磨之前，王家那个不争气的大儿子还要把16岁的小草嫁出去换钱，是我们大家伙拦了下来，村里老师凑钱。小草以前那么小的一个身上总是青一块紫一块的，我们看了都心疼，悄悄的色点鸡蛋啊饼干啊，什么呀？不然你以为王家连剩饭都不给他吃，他是怎么长这么大的？小草是我最优秀的学生，他也知恩图报，被接回亲生父母家之后，出资给村里重建了学校。现在这里的学习资源和城里的差不多了，孩子们都有信心考上好大学，我甚至都不用做什么。这些直播一出来，一夜之间全网的风评180度逆转。王小草是我们系第一，奖学金拿到手软，听说他家里不给交学费，他是申请助学贷款的，还要出去兼职，能学成这样相当厉害了。天呐，励志大小姐竟在我身边。我就说王小草不可能是视频里说的那样，之前那些自称校友抹黑他的人呢，怎么不敢出来兑现了？我要去王建业账号下面当键盘侠了，太太缺德了，这王家人收养了人家还不好好对待，现在互联网造谣也要付出代价的。我一纸诉讼告了王建业，在听到要罚款补偿的那一刻，王建业瞪圆了眼睛，仿佛被抽走了最后一抹精气神。出法院的时候，王建业恨恨地捶着墙，看到我带着保镖和司机上法拉利，满脸不甘心。而儿子我的别墅呢？王婆子流着口水坐在共享单车后座上，神志已经不清楚了，她只记得她的宝贝儿子要当豪门赘婿，许诺给她买大别墅。王建业通红的眼里闪着灰暗不明的光，嘴里勾起一个诡异的笑容。最近王建业的事闹得太大，叫你想认不出他都难。有人拍到他把王婆子推进了河里，然后坐在河边疯魔一般看着挣扎的王婆子喃喃自语。有热心的路人毫不犹豫地跳了下去，见义勇为把王婆子捞了上来。只可惜王婆子本就是脑瘫，又呛了水，一番抢救也没救回来一条命。整个作案过程视频里记录得清清楚楚，王建业想抵赖都不行。面对媒体，王建业状若癫狂，我只是想帮我妈解脱，我有什么错？我问你们，我有什么错？换你们也会这么做？所有人都对他摇着头。有记者直接对道，我宁可自己吃糠咽菜筑桥洞，也会尽可能让我母亲吃饱穿暖。我是个有劳动能力的成年男子，怎么都能讨口饭吃。不管怎样，我都不会觉得我母亲是个拖累，你别睁眼说瞎话了。王建业梗着脖子粗声怒吼，像你们这种虚伪的人，也就嘴上说着好听，真要到了那个时候，说不定你们做的比我更绝。那记者也是个性情中人，直接掀起了裤腿，一刹那，在场所有人都沉默了，因为那里是调一直。记者稍稍平息了情绪，缓声道，当年出车祸，我失去一条腿，失去我的工作，家里还有房贷要还，母亲也得了老年痴呆需要照顾。我带着一只白天找工作，托邻居照顾母亲，晚上贴身陪护，熬过了最难的时候，现在房贷也还上了，母亲的身体状态也好了很多，工作也有了。你说我虚伪，你说我未经他人苦，莫劝他人善。我告诉你，我经历过许久。有人自发鼓起了掌，噼里啪啦的掌声，羞得王建业在镜头前满脸通红。他垂着头，也不知道在想些什么，但他总归是亲手了结了自己的母亲，以故意杀人罪判处无期徒刑。我听着他的判决，感觉胸口欲堵的一块怒气倏地一下就散了。上辈子他王家毁我一生，这辈子王家家破人亡，而我的未来光芒璀璨，已无执念。回到田宅的时候，老妈神秘兮兮地说，在书房给我准备了一份大礼。我满怀期待地推开房门，入目是琳琅满目的礼盒，1件、2件、3件，一共有21件礼物。欣欣这些年爸妈错过了你的生日，但每一年都有给你准备的礼物，等着你回来亲自拆开。我眼眶酸涩的温热，一件件拆开了礼物。婴儿小金锁、彩钻发饰、房子钥匙，到第21件是今年的礼物，是一份合同，田氏5%的股份转让书。我的女儿，从今往后，爸妈会把最好的东西都捧在你面前，你只管去看你想看的世界全文完结。